好的，那刚过那个保安检查，大家好，欢迎来看我新的视频。今天的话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因为我们要起飞到多伦多，再飞到维多利亚，去看我们家人买的新的房子在那儿。那现在的话，我们在渥太华机场，差不多像这样子，我们可以看一下里面有啥东西。虽然渥太华是 加拿大的首都，可是他们的机场就特别小，没有太多有意思的东西，比如说像有一个电子产品的，还有一些饭店和一些咖啡馆。没事，先逛一下，让你们看。如果没来过渥太华的话，你们可以感觉这里面像什么样子，就是比如说像这个饭店，还有卖衣服的。 这差不多是一个长线，so yeah，还有这个卖酒的 Big Rig 和 Booster Juice。那差不多这样吧，我们到了多伦多再继续拍吧，一会儿见。 那我们终于到了维多利亚机场。那个多伦多机场的镜头的话，就不知道为什么发不了，是不是坏了？谁知道？无所谓，先拿我们的行李再继续拍吧。 我们终于到了维多利亚的家，这就是我们家的那个阳台，可以看一下这儿的风景，看起来挺不错的，都是树，还有后面的山，还有别的家在上面。那先到这儿吧，因为我们今天飞了6个小时，有点累，所以的话，我们明天就继续拍吧，让你们多看这个地方的风景和可能有什么好有意思的东西。 那就先到这儿吧，明天见。好的，那我们终于到了那个这儿的地方，这个就是维多利亚一个比较有名的地方，叫 Buchart Gardens 或者Buchart花园，可以看一下前面那个牌子。那一会儿的话，我们会进去，到时候我就继续拍。So 希望你们会喜欢看到的风景。 花开并蒂，凤凰花开，微笑了每个眼角。花圈感伤了毕业，让泪水围绕。柏树印花的冲撞，让青春带走。我倒下一小回忆的羊粪，将未来栽种。走马看花，这街道花团锦簇，这世界好美的用心领悟。跑车点缀了街道的调色，盘绣色的女孩，用娇媚伸展。飘散的花香是头发的呼吸，花枝招展，感谢绿叶城市雪的记忆。含苞待放的笑，是完美穿搭。在牡丹花下，走马看花的
破晓吗？缠绵不绝，笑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？那娇美的浮生花，遍地芬芳长枝桠，被红尘摘下，花落谁家？专注美好才能盛开生命的花，时间是金钱，他们拼命的花。好的，那我现在到了，差不多到了半路，过了那个龙的喷泉，就到了这儿，感觉怎么样？好看吗？那还是继续吧。让誓言浮夸，像塑胶花瓣虚伪。三月里的小雨，是谁在梨花带泪？无所谓吧，那些镜花水月，无奈的采花贼，摘不下岁月。缘分花落，终究会在花开时。那片繁花似锦的美丽花海，开心时笑着哭，难过时醒着醉，风花雪月中有时徘徊着寂寞退，迷恋是犯罪，盼我刑罚加重点。 Girl 你真的很美，不需要加工，静听笙歌掩醉眠。若非月下几花前，就让名叫意外的花朵满山开，流水无情，落花也要灿烂着爱。缠绵不绝，笑处处闻啼鸟。山花落知多少？那娇美的浮生花，遍地芬芳长枝桠，被红尘摘下，花落谁家？好的，刚逛了那个日本花园，现在的话差不多到头了，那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如果喜欢的话那就好，如果也没什么兴趣的话那也行，反正感谢你们的收看，那下次如果没有别的话那就在这儿结束吧，下次见。默默等待一生一次的花期，在汗水的土壤中灌溉华丽，不同花朵酝酿不同花季，也许芬芳自赏，也许花开并蒂，梦